拍打嗝，好可爱，对，你们应该也要拍打嗝吧？啊，好可爱啊！你们应该也是喝完就拍打嗝，有是这样啊？对啊，你就是要拍打嗝啊！不懂就是要问长辈啊！问的人哪不知道你问题在哪里啊？没有那个。对啊，那就是说你看，一人一杯，啊，妹妹啊，妹妹啊，啊，你就来捏捏嘴巴，不是，就是你捏嘴巴。你生出来，护士就会跟你说，所以你自己切啊。那个，那时候就开始又要练习喽，拍打嗝，捏嘴巴好。那你第二个也是都会忘记，不想。阿囡仔大汉，每一个年纪照顾的方式不一样，对啊，脾气也不一样。两个个性不同，没有办法循规蹈矩。婴儿麻烦的就是要拍打嗝，不然你还要拍打嗝。没有，我觉得每个小孩都不一样。对啊，每个小孩个性不一样。哭到自己个性问题啊，哭到自己都会吐，都会催吐哦。对啊，这个就，我讲伊就是安尼啊，伊足大，你若无发现到啊。伊这个筋啊嘛是安尼啊，筋若无会惊哦，就你袂靠外头。对啊，对啊，爱拍要拍啦，背要拍。对啊，就是个性啊。囡仔会家己催吐是也是。因为考考我，安尼他个性蛮强。很强哦。个性很强。可是我觉得应该是学他的。刚刚那些动作，我觉得对啊，那个拢大汉先学，对啊，所以吼，迄大汉你一定爱教，我也爱先学。我跟你说，以前贝贝一个大汉都会使，你讲最大时候会使，志祥带贝贝就会。对，就是说那时候我在带志祥跟贝贝的时候啊，我就知道说那个志祥带好，贝贝就会带。婴儿时期，你到底是婴儿时期吗？知影囡仔是吗？嗯，是啊，知影婴儿时期吗？我真知道，像这个，你看你吃物件，嘿，不能吃，他迄个头大，无夹过，无夹过，就只有你有夹，你讲因细只，讲你这物件我嘛不能吃，我讲你无夹过，因为阮大汉半，哦，大侠啦，啊对，无夹是你本领啊，你天生。你自己的你用公斤那个洗洗，叫有一届我抱咧，伊就讲哈，明仔我手我来甲洗洗啊。我讲啊，你毋是逐工也洗很久啊？伊讲伊拢握着，对不对？啊，握着伊就无甲拍开洗。纱布巾。我讲伊爱甲拍开洗啦，伊就惊嘛，伊囡仔惊，爱握着，啊握着伊就拢无甲拍开洗啊。椰奶店会有纱布啊，就是那个棉絮啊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啊，就是爱甲皮肤也擦。对啊。爱情。果然是新手爸爸，一个辛苦吧。啊，薯条亮的。对，他会唱的。大象，你看，你看，手工妈妈拍，不要拍，不要拍到那个重点，我是那个感人，不可能拍到重点。那没有关系，小朋友没关系呀。没关系，妹妹。我连江一中又大什么尿尿大便，我都给他放到 YouTube 了。是啊。生啊，高枝啦，前四节啦，就行了。爱心，对，也是非常骄傲。二十四呢，这是 Discovery 呢。对呀，没记，没记，因为都不是第一次，就会忘记。
是无缘分啦，是干阿的。没有，因为不是第一次，就忘记就没有那么新鲜。哎呀，不会，红妆不会。你刚刚唱其实大家就不了解。小妹，小妹，你找我。不好意思，我没接到。为上气，为上。
水舞给你看，水舞，快点来。